弥勒救苦真经。佛说弥勒救苦经，弥勒下世不非亲，灵宝齐鲁灵三地，莲花印证考三圣。若在中原三星地，大正四川王桃心，天真说缘挂圣号，等待时至点神兵。云雷正开悟极途，天下神鬼不安宁。亲在人天中华母，九莲圣教归上圣。天花老母垂玉线，说缘显化在古东。南北两极连中续，混元古册在中央。老母降下通天窍，无影山前对河童。婴儿要想归家去，持念当来弥勒经。用心持念佛来救，朵朵今年去超生。是得西来白羊子，香耳莲台化成亲。每日自心常持念，三灾八难不来侵。要想成佛群礼拜，常持聪明智慧心。休听邪人胡说话，劳酸一马念无声。老母降下真天座，用心持念有神通。满天星斗都下世，五方列仙下天空。各方城隍来对号，报事灵统查得清。三官大帝慈悲助，赦罪天朝救众生。救苦天尊来救世，钦点文部接地神。八大金刚来护华，四位菩萨救众生。紧领36员将，500灵官紧随跟。扶助弥勒成大道，保佑香儿得安宁。北方真武为将帅，青莲红华显神通。扯起照旗遮日夜，头顶深罗七宝星。归正北方为帅首，肃清诸恶挂甲兵。八救猿人香儿女，火光落地化为尘。四海龙王来助道，各驾祥云去腾空。十方天兵护佛驾，保佑弥勒去成功。弘扬了道归家去，转到山阳弥勒尊。吾皇敕令记下生，收服蓝颜归正中。来王诏下真言咒，传下当来大藏经。婴儿刹女常持念，邪神不敢来近身。持念一遍神通大，持念2遍得超生。持念3遍神鬼怕，黄粱邪魔化为尘。修持劫内行路径，念起真言归佛令。南无天元太保阿弥陀佛，10颗，1颗，再颗3颗，4颗5颗，6颗7颗，8颗9颗，10颗手。恭诵百孝经第2遍。天地众孝，孝当先。一个孝字全家安，孝顺能生孝顺子，孝顺子弟必名贤。孝是人道第一步，孝子谢氏即为先。自古忠臣多孝子，君显贤臣谨孝廉。尽心竭力孝父母，孝顺不独讲吃穿。孝道贵在心中孝，孝亲亲者莫回言。其乎人间不是孝，唯心勿孝天理还。诸事不顺皆因不孝，者知孝能感动天。孝道贵胜无他妙，孝顺不分女共男。福禄皆由孝至得，天将孝子并领官。人人都可孝父母，孝敬父母如敬天。孝子口里有孝语，孝父面上带孝颜。公婆上边能尽孝，又落孝来又落贤。
你得俗名先学校，三从四德孝在前，孝在乡党人亲信，孝在家中大小官，教子逢人就欠孝，孝化风俗人品端，生前孝子身价贵，死后孝子万古传，处事唯有孝力大，孝能感动地和天，孝经孝文法孝欠，孝父孝母孝子坚，父母生子言为孝，能孝就是好儿郎，为人能把父母孝，下辈孝子照样还。堂上父母不知孝，不孝受穷莫怨天。孝子面带太和相，入孝出悌自然安。亲在应孝不知孝，亲死知孝后悔然。孝在心孝不在貌，孝贵实行不在言。孝子齐家全家乐，孝子治国万民安。五谷丰登皆因孝，一孝直视太平洋。能孝不在贫和富，善体亲心是孝难。兄弟和睦即为孝，忍让两字把孝全。孝从难处见真孝，笑容满面成亲颜。父母双全正一孝，孝思鳏寡亲应担。赶紧孝来光阴快，亲有我孝寿有天。生前能孝方为孝，死后尽孝徒枉然。孝顺传家孝是宝，孝敬温和孝未干。羊羔跪乳上知孝，乌鸦黄埔孝亲言。为人若是不知孝，不知禽兽实可怜。百行万善较为所，当知孝字是根源。念佛行善也是孝，孝仗佛力超九天。大哉孝夫大哉孝，孝语无穷孝无边。此天句句不离孝，离孝人人颠倒颠。念得10遍千个孝，念得100遍万孝全。千遍万遍常常念，消灾免难百孝篇。恭诵弥勒救苦真经第2遍。佛说弥勒救苦经，弥勒下世不悲亲，灵宝齐如灵山地，莲花印证考三圣，落在中原三星地，大正四川王桃心，天真说缘挂圣号，等待时至点神兵，云雷震开雾极土，天下神鬼不安宁，亲在人天中华母，9年圣教归上圣，天花老母垂玉线，说缘显化在古宫，南北两极连中续，滚圆古册在中央，老母降下通天窍，无影山前对合同，因而要想归家去，持念当来弥勒经，用心持念佛来救，朵朵金莲去超生，是的西来白羊子，香儿点铁化成金，每日自心常持念，三灾八难不来侵，要想成佛群礼拜，常持聪明智慧心，休听邪人胡说话，劳酸一马练无声，老母降下真天座，用心持念有神通，满天星斗都下世，五方列仙下天宫，各方城隍来对号，报事灵统查得清，三官大帝慈悲助，赦罪天朝救众生，救苦天尊来救世，钦点文部接地神，八大金刚来护法，是为菩萨救众生，紧领36员将，500灵官紧随跟，扶助弥勒成大道，保佑香儿得安宁。北方真武为将帅，青脸红华显神通，扯旗照旗遮日月，头顶身罗七宝星，威震北方为帅首，肃清诸恶挂甲兵，
搭救猿人香儿女，火光落地化为尘。四海龙王来助道，各驾祥云去腾空。紫光天兵护佛驾，保佑弥勒去成风。弘扬了道归家去，转到山阳弥勒尊。吾皇敕令记下身，说服蓝颜归正中。来往照下真言咒，传下当来大藏经。婴儿刹女常持念，邪神不敢来近身。持念一遍神通大，持念2遍得超生，持念3遍神鬼怕。黄粱邪魔化为尘，修持劫内寻路径，练起真言归佛令。南无天眼太保，阿弥陀佛10叩，1叩，再叩3叩，4叩5叩，6叩7叩，8叩9叩，10叩手。安详祈福诵经回向文，弟子姓氏姓名请各报自己姓名。冯文信，姓女洪诗婷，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功转成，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子女，回向于子女，恳叩请辞，弥勒祖师，南海古佛，济公活佛，月慧菩萨，慈悲做主，祈求战争止息，世界和平，祈求上天普降甘霖，国泰民安，世所自导，圣慈昭格采纳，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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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好，那或许今天晚上就导读到此，感谢各位点人师、各位领任、各位前贤、各位组长、各位大家晚安，谢谢大家。谢谢文信前贤导读，也谢谢各位点传师、各位领任、各位前贤们一起诵经，拜拜，晚安。感谢韩主慈悲啊，感恩啊，晚安。优秀的前贤晚安了，感恩哦。老师晚安。很优秀的前贤晚安了，哎呀，红坛主红坛主晚安了，优秀。感恩哦，父亲的慈悲，感恩哦，感恩各位点传师慈悲啊，各位点传师啊，各位领任、各位副领任啊，各位组长、各位坛主、各位讲师、各位前贤们，大家晚安。